啊，伊个要洗要食咩咧？安弄去屋里了嘛，都闺蜜买的加蜜，买都加豆哦，个这些弄哪会洗？这些花带虾的不？买了有点咳嗽，买了一点猪肺、猪肚，还有猪排骨，再去加一点九节柿，买回来煮汤。放点粉，好洗。猪肺烧一下水。好了，拿回来再洗。倒入排骨，洗好的猪肺、猪肚，最后倒入九节柿，盖上盖子，煮半个小时。哎呀，盐味精，再来一点胡椒粉，就可以出锅啦。来，加啲好對白豆喎。这个好嚼啊啦，係啊，即係嗰時好椒啊，加豆嘅啊。我話識幾隻啦，有嘅啲，咁咪你唔好加咯，你變到要咩類啦？幾隻木橋啦，我繼續冇咗嗰邊，慳啲便宜，我高啦價。有嗰啲。